传达，收到请回答，叽叽喳叽叽喳，这是爱情的对话。亲爱的别怕，滴滴答滴滴答，就算心跳要爆炸，倒数正时差，热恋从此刻开始吧。心动像是一挂悄悄话，也许我们没长大，都分不清真假，世界太复杂，你是唯一的主咖，遇见你那天头发分了叉，也看作花开出枝芽，枝芽的不安瞬间全蒸发，就化成咒语洒落下，场面曾一度陷入小尴尬，可能是甜蜜的代价。这首浪漫主打，只想给你听呀，请回答。